天党员大会，在我左手边是我们立法委员蔡壁如蔡委员，在我右手边还有我们邱成远邱委员。好，欢迎大家在我们的旁边，还有这个谢立刚的秘书长，谢立刚秘书长。好，欢迎大家今天利用这个时间来，除了参加党员大会，民众党也需要大家的支持，欢迎大家来，自由的这个募捐，那旁边我们这个募捐的地方，欢迎大家支持。好，还有我们现场的县政秘书长。那高雄是我们最近的竞选，欢迎大家一定要支持，请大家支持我们的高雄市的候选人吴怡正候选人。用行动向所有的政府，台湾，We do care。